兔子看到仙儿姐姐没？走，我们去找仙儿。你们还是找来了。树已成锦衣卫办事，让开。我知道，但你还是走吧，你不行。你，程大人，我还是吗？啊，你为什么要背叛朔野城？你就那么肯定是我背叛了朔野城？啊，你是大家公认的下一任城主，难道还有人背叛你吗？你见过这把刀吗？我差点成了这把刀下的冤魂，所以留下做个纪念。别挣扎了，郡主，乖乖跟我走，能不受皮肉之苦。别怪我，程锦衣，要怪就怪你太强，威胁到了城主的计划。不得不说，最后一个任务你完成的也是很出色，不过功劳都是我的了。我就没那么好说话了，想活命就老实点。回去告诉城主，以后我程锦衣和朔野城，再无关系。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去哪儿了？师兄，我不想和你做敌人，我们大家一起在北镇府司长大的呀。可能长大是一件痛苦的事吧，下次见面我们就是敌人喽。师兄，你一定要保护郡主吗？至死方休。走了，回家。他是谁？你刚刚摸他的头了，叽叽。好，梨，我是妹。你刚刚摸他的头了。嘿，你快说，你以后只准摸我的头。哼，叽。